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李一桐、李沁、白鹿傻傻分不清楚，今年谁能跳出不火怪圈？娱乐圈是个大社会，有颜值担当，有流量支柱，也有戏骨品质。要论起谁和谁长得像，也有不少，但是三个人长得像确实不多。而李一桐、李沁、白鹿就是这种，三个人颜值、长相很像，拍戏不火也出奇的像，都距离大火特火至终差一步。今年三位颜值担当都很努力，好剧一部接着一部。先有李一桐女的狂飙九霄寒夜暖，后有李沁的人生之路，再有白鹿的长月烬明。三人占了很大的荧幕和话题，那么谁大火特火一把呢？我们来看看。一、李一桐狂飙和九霄寒夜暖。李一桐今年可以说挺忙，两部热播剧都比较不错。狂飙中饰演孟玉，从小与安心青梅竹马，最后因为安心选择办案而被迫分手，嫁给了禁毒队长杨健，又因杨健贪腐，生活受到很大影响。李一桐在狂飙中表现不错，阳光、俏皮，很像一个邻家小妹妹，正义感爆棚，为了朋友敢于和小混混理论，有责任心，为了工作卧底查毒品，摸清了李宏伟和莽村很多不为人知的秘密。剧中李一桐饰演的孟玉很漂亮，有品味，衣服装饰都很讲究，但是因为总体戏份不多，被高叶抢了风头。狂飙过后并未大火。在九霄寒夜暖中饰演的苏九儿，作为巡卫，积极追查线索，与其族殿下韩征因案结缘，一来二去成了情侣。李一桐在该剧中表现也很好，妥妥的女一号，绝对的主角，俏皮的表演，漂亮的衣服，美丽的容颜，有趣的情节，吸引了很多观众。但最终因为古装偶像剧比较小众，没有收获大多关注。两部剧过后并没有大火特火。二、李沁人生之路。李沁在该剧中的表现值得我们竖个大拇指，她成功摆脱偶像包袱，毁容式的演出了重生式的演技。为饰演农村姑娘刘巧珍，李沁穿旧衣，干农活，开拖拉机，勇敢地往脸上摸黑泥，把清纯玉女形象毁得渣都不剩。单从李沁自身的成长来说，人生之路是成功的。李沁实现了蜕变，不再守着偶像包袱，不再演着白白净净，不再有鸡腿姑娘的路线，敢于挑战村姑刘巧珍这个高难度角色。虽然距离经典角色和观众的期待还有一定差距，但整体塑造是成功的。李沁和李一桐一样，一直有观众缘，但始终达不到樱桃、宋佳等前辈的火，更达不到高叶的一举成名，距离拿奖总是差一步。而这一步就是积累，就是感受生活。这次刘巧珍虽说成功迈出了一步，但距离骆玉珠、郑娟仍有较大差距，而这个差距不是一时半会能够补上的，这就需要李沁更加努力，塑造出越来越经典的角色。三、白鹿长月烬明。白鹿剧中饰演女一号叶惜雾，因为仙界魔神覆灭，穿越至500年前阻止魔神形成，从而和罗云熙饰演的小魔神澹台烬相遇、相爱，一起经历磨难，经历死亡轮回，最终成功阻止澹台烬魔化，两情相悦走到一起。虽然剧情刚到一半，而且更新频次花样百出，也阻止不了观众追剧的热情。毫无疑问，长月烬明火了，能不能追赶狂飙还有待后面的数据分析，但火爆程度可见一斑。剧中白鹿表现不错，既矛盾又怜悯，既害怕又喜欢，多种情绪转变得很顺畅。特别是和澹台烬的对戏表现得都很好，得到了观众大量好评。相比来说，
3个小花旦表现都很好，就像他们的容貌一样，虽相似，但也各有千秋，各有魅力。不过，单论热火程度，长月烬明的叶惜雾要稍高一筹，但能否大火特火，还要白鹿后面的表现。